大家好，欢迎收听大菊讲故事。婆婆就不能惯着，该对就得对。我凭着厉害的嘴皮子，把我婆婆对得哑口无言。婆婆说：“现在年轻人啥活都不能干。我年轻的时候洗衣服、做饭、带孩子，伺候老人，还得上班，挣得比老公还多。”我说：“你嫁个废物咋还这么美呢？”我外号毒舌姐，认识我的人都知道我嘴厉害，得理不饶人。但我心地善良，嫉恶如仇，路见不平就得一声吼。结婚第2天，我就决定给婆婆上一堂课，教你如何拒绝。噗！我和张克是相亲认识的，年龄、学历、家境都差不多，谈了半年以后就谈婚论嫁了。疫情原因，一切从简。因为他家在外地，我俩领了结婚证以后，我才第一次随他回家见了父母。我没想到，这都2023年了，还存在3从4德的女人，真是小刀拉屁股，开了大眼了。张克父母都是普通的工人，有退休金，在市主城区有一套3居室，不大，但收拾得很干净。只不过这里不止住着他们夫妻俩，还住着张克的奶奶。张克的姐姐张迪也带着女儿住在娘家。来之前，我特意买了一个价值不菲的玉镯，送给婆婆当见面礼。可张迪见到那个玉镯之后，不客气地一把抢走，套在了自己手腕上，欣赏了半天之后说：“下个月我婆婆60大寿，我正愁不知道送什么好呢，这个就给我吧，送去当寿礼正合适。”哇，这是什么操作？我瞄了一眼婆婆，她明显也很喜欢这个镯子，但是却咽了咽口水，没敢说话。张克早就把他的家庭关系给我科普了一下。张克姐姐张迪是我公公前妻生的，素来嚣张跋扈，完全不把我婆婆放在眼里。果然，张迪瞥了一眼婆婆，嘲讽道：“有些人手那么难看，哪里配得上这么好的镯子？”我心里那股子梁山好汉的劲头又涌了上来，二话没说，拽过张迪的手腕，一把就把镯子薅下来了。我把玉镯给婆婆戴上，笑嘻嘻地说道：“您可得好好戴着，这东西辟邪。”我知道我把张迪得罪了，可是我不怕，甚至有点兴奋。我奶奶和我那6个姑姑没有一个是省油的灯，但到头来还不都让我妈收拾得服服帖帖的。我就算不能青出于蓝吧，但也绝不会给我妈丢人。午饭的时候，张迪又开始作妖。她先是让婆婆抱着她1岁多的女儿哄着，自己却大摇大摆地坐在餐桌上，还不忘挑3拣4。这个咸了，影响她的母乳；那个油了，她吃了孩子容易拉稀。又说没有她最爱的红豆汤，她吃不下饭。不知道的还以为她是这个家的祖宗呢。婆婆哄着孩子，被张迪当着我这个第1天上门的儿媳妇的面挑3拣4，有点下不来台，面红耳赤的。其实这桌饭菜很丰盛，也很好吃，还有很多当地的特色菜。听张克说，婆婆一大早就开始忙活了，一个人做了10几道菜，真不容易。而此刻，公公一边喝着小酒，一边帮女儿训斥婆婆道：“迪迪说了多少次了，你也记不住，没长脑子。”张克奶奶也帮腔道：“就是菜这么咸，还这么油腻。”然后转过脸问我：“沉默，你们家也是喜欢吃清淡的吧？”我摇了摇头说道：“我爸做啥，我和我妈就吃啥，不挑。”我话音一落，奶奶和公公像听到什么不可思议的事情一样，惊讶地问道：“你们家是你爸做饭？”我点点头，乖巧地说道：“对，
我爸手艺不行，但我妈教育我，自己不做饭就没资格挑剔别人。尤其是一家人，最重要的就是彼此尊重，不能践踏别人的劳动果实。我笑嘻嘻地拉着张克说：“亲爱的，我们以后也会这样的，对吧？”一顿饭下来，公公和张克奶奶也让我得罪了，但我心情却莫名的好。而且我觉得婆婆对我也挺满意的，毕竟她在这个家里20多年了，从来没人尊重过她，为她说过话。我作为嘴替，说出了她的心声，她自然开心。吃完饭，婆婆就拉着我的手进了房间，拿出一个红丝绒盒子，打开来，里面放着一枚白玉的观音吊坠。这是我的嫁妆，现在给你了。这个吊坠有年头了，做工也很精美，一看就很昂贵。婆婆说这是她的嫁妆，看来婆婆的娘家挺富有啊。我又细细地打量了一下婆婆，瘦高身材，皮肤白皙，五官温婉耐看，50多岁了，脸上也没什么皱纹，长得很体面。单从样貌上来看，公公完全配不上婆婆。而我听张克说，婆婆每个月的退休金比公公还高。我实在不明白，婆婆当年是眼瞎了吗？怎么会嫁给公公这个死了老婆，还带着一个女儿的男人？难道这里面有什么不为人知的隐情吗？我心里的八卦之火烧起来了。我和婆婆聊了起来，以我做销售的话术，把婆婆套了个底调。婆婆小时候家里小富，兄弟姐妹也多。她和弟弟是双胞胎，她从小成绩不好，但是弟弟却年年考试第1名。身边的人都说双胞胎中总会有一个脑子有问题的，她就是那个脑子笨的。久而久之，婆婆对自己的智商产生了怀疑。初中一毕业就进了工厂的后厨工作。后来又由家里人做主，嫁给家境不错的二婚男，给张迪当了后妈。可结婚之后的日子并不好过，公婆刁难，继女叛逆，老公更是个撒手掌柜的，什么家务活都不干。更过分的是，这一家子都是高手，天天对她挑3拣4。慢慢的，婆婆自己也陷入了自我否定中，认定自己离了陆家就活不了，所以任劳任怨，当牛做马。这种事我不知道就算了，现在被我知道了，我绝对不能忍。第2天早上，餐桌上，张迪叫嚷着：“怎么没有豆包？”婆婆面露难色地说：“我今天起来晚了，着急，豆沙没熬好，稀了，做不成豆包了。”张迪一听，炸了，冲进厨房一看，果然一锅像稀粥一样的豆沙摆在那里。她二话不说，把锅端出来，摔在婆婆面前，怒喝道：“你故意的吧？这都做不好，气得我奶水都没了，想饿死我闺女是吗？”我冷笑一声，起身去厨房拿了1罐红糖，全都倒在了豆沙锅里。姐，红豆沙汤配红糖下奶，你一口气喝光了，奶水马上就追回来了。沉默，你什么意思？这么稀，像水一样，让我怎么喝？张迪恶狠狠地看着我，气得就要疯了。想吃什么自己去做，别在这发疯。我自顾自地吃着碗里的小馄饨，真美味。我要是会做，还用得着他吗？人家只是偶尔失手一次，你连做都不会做，还好意思在这叫唤，我都替你害臊。我嘴上一点都不饶人，差点没噎死张迪。看着他像个癞蛤蟆一样，被气得鼓鼓的，真爽。公公和奶奶的脸色已经很差了，奶奶几次想要张口帮他宝贝孙女呛我，都被公公给制止了。公公安抚张迪道：“闺女，别和你妈一般见识，我这就下楼给你买豆包吃，委屈谁也不能委屈你和我大外孙女。”
我怀疑我公公眼瞎，心也瞎。闺女把自己媳妇欺负成这样了，还忙着哄闺女呢，可真是24孝好老爸。张迪得意地冲我们扬了扬下巴，然后甜甜地说道：“还是爸爸好，世界上最好的就是爸爸。妈算个什么东西？”呵呵。我转身从学步车里抱起张迪的女儿，笑着说道：“宝宝乖，舅妈教你一首歌。世上只有爸爸好，你可得学会了，将来只对爸爸好，妈算个什么东西？”我和张迪算是彻底撕破脸了。他一直赖在娘家，好像自己没有家一样。一山不容二虎，只能我搬出去住了。好在婆婆的父母给她留了一套房，离着不是很远，婆婆送我和张克去那里住。这个房子位于老厂区，邻居都是婆婆原来的同事，看见我们回来，都开心地过来打招呼。还有几个大妈向婆婆请教做菜的妙招。婆婆有些不好意思地对我说：“这里的房子有点旧，你们凑合住吧。都怪我不好，迪迪是对我有意见，连累你们了。也怪我笨，总是做不好她要的菜，才惹她生气的。”看着婆婆一脸卑微和内疚的样子，我深感无力。长期被吐的人就是这样，一直不停地否定自己，什么错都揽到自己身上，而其实她明明没做错任何事。婆婆匆匆安排好，我们就要走。这时候，一个阿姨上门来，邀请婆婆去她家里打牌，说老姐妹好久没聚了，一起玩一会吧。不行啊，张克他爸不太喜欢我在这里待太久，我得快点回家了。他为什么不喜欢你待在这里啊？我纳闷地问道。你爸说，我本来就傻，不会说话，在外面待久了会被人笑话的。婆婆拽着衣角，不好意思地解释道。真是离了个大谱，明明刚才那些人都很喜欢婆婆，怎么会笑话她？那个阿姨也气愤地说道：“你们家老张说啥你都听，他说鸡蛋长树上，你都得说对，带把的。苏姐啊，不是我说你，你没退休之前在厂里多活跃啊，怎么回家待了没几年就被老张管傻了？你没事和姐妹们出去旅游多好，就天天窝在家里，给他们当牛做马。”阿姨摇着头走了。贬低、控制、吐的典型特征。看来半个月的婚假，我有事干了。我得救我婆婆于水火之中，让她重拾自信。我给婆婆买了很多时尚的衣服，又领她出去烫了发。从理发店走出来的婆婆，整个人年轻了不止10岁。而我特意给她挑的那条墨绿色的收腰连衣裙，穿在她身上也特别合体。我摸了摸自己腰上的肉肉，发誓得好好减肥，咋地也不能让婆婆给比下去吧。不出我所料，当我把婆婆送回家后，张迪和奶奶2个人当着我的面就对婆婆冷嘲热讽起来。尤其是张迪，什么老黄瓜刷绿漆、花孔雀开屏之类的难听话都上来了。我嘿嘿一笑，回怼道：“能开屏的才是孔雀，乌鸦想开屏都开不了。”说完，我瞥了一眼张迪，笑道：“姐，你也别嫉妒妈，她身材好，我才给她买这么多修身的衣服的。要不你减肥，减下去30斤，我估计这些衣服你也就都能穿了。到时候我也多买几件送给你。”我成功地戳了张迪的肺管子，他身材臃肿肥胖，一直只敢穿黑色的宽松衣服，我的话真的刺激了他。最后，在张迪的哭声中，我拉着婆婆又去了美容院。我气死那群她的人。婆婆带我去了她娘家亲戚家里认亲。我这才知道，婆婆的哥哥姐姐和弟弟都上了大学，和婆婆同一个工厂工作，
都做了管理层，弟弟更是受人敬仰的技术总工。提起娘家人，婆婆也很骄傲，但最后却还是低下头，有点惭愧地说道：“只有我笨，没出息，在后厨干了一辈子。”婆婆的姐姐看不过去了，摇了摇头说：“每个人都有自己擅长的领域，我们读书比你强，但你做饭、手工不知道比我强多少。你羡慕我聪明，我还羡慕你手巧呢。这才是真正的亲人，不是一味的贬低，而是努力发现你的闪光点，给你自信。前几年我看孙子，没时间，也顾不上管你家的事。现在孙子大了，我也闲下来了，咱们一起出去旅游，或者跳广场舞，参加个老年模特队什么的吧。”大姨的建议让我眼前一亮。广场舞 YYDS， 既能健身，又能愉悦心情，还能重拾自信，多棒！当天晚上，我就拉着大姨和婆婆转遍了周围的小广场。最后，婆婆在一组老年模特队前停下了脚步，眼光中满是艳羡。“妈，你喜欢旗袍吗？我年轻的时候喜欢，还拜了一个老师傅为师，学习做旗袍。哎，一晃都过去20多年了。”婆婆感叹道。大姨也在一旁说道：“你年轻的时候身段那叫一个好，自己做的那几身旗袍穿在身上，像上海滩里的冯程程一样。”我整个人顿时热血沸腾的，我知道接下来我该干什么了。我第2天就带婆婆去了我朋友陆瑶的工作室。陆瑶是个服装设计师，主要设计中国风服饰，旗袍也是其中的一项业务。我让陆瑶给婆婆量一下尺寸，设计一款适合婆婆的旗袍。可没想到，婆婆却扭捏起来，死活不肯。“阿姨，您这身段，这气质，不穿旗袍白瞎了。”陆瑶发自内心地说道。婆婆无奈，把我拉到一边，小声地说道：“沉默，妈知道你孝顺，你给我买几条裙子，带我做个头发，我都接受了。但旗袍这个东西太贵了，妈不能再让你破费了。”原来是担心花钱。我拍着胸脯说道：“妈，一件旗袍而已，没多少钱，看您穿上赏心悦目，我心情也好，这比什么都强。”最后，在我的强烈要求下，婆婆还是做了一身旗袍。陆瑶给我打了个折，1万块。陆瑶加班加点，3天后旗袍就做好了。我拿到之后，第一时间送去了婆婆家。可在楼道里，就听见屋子里的争吵声了。“你一个傻子，要钱干什么？”公公的训斥声传来，他是个24孝的好儿子，好老爸。不用说，这骂的肯定是婆婆。就是别回头再把钱弄丢了。这句是奶奶说的。还一要就是1万，你当家里开银行的，当我爸是摇钱树啊？这么刻薄的话，毫无疑问出自张迪。相比他们的大嗓门，婆婆的声音细小低沉，且没什么底气。“我的退休金都在你爸那里，我只是想要一点退休金而已。”听到这里，我才终于知道，原来婆婆在这个家里一点经济地位都没有。整天买菜做饭的人，50多岁了，还得过天天向老公和婆婆报账的日子。菜买贵了挨说，买多了吃不完也会挨骂。天啊，我婆婆一直以来过的什么封建日子啊！最后，婆婆的钱也没要到。我和她在房间里偷偷地试穿旗袍。她对这件美丽的衣服爱不释手，可最后却略带羞愧地说道：“妈本想把钱给你，可是，哎……”我脑海里飞快地闪过一个念头，虽然有点不要脸，但应该有效。我感叹道：“没事的，张克孝顺，他说多加几天班就能把钱挣回来了。”一听这话，婆婆心疼了，
有点急了。这可不行，身体累坏了怎么办啊？我咬了咬嘴唇，欲言又止地说道：按理说，您的退休金在您自己的工资卡里，如果去银行挂失，就不用再管爸要钱了。到时候您的钱想怎么花就怎么花。婆婆瞪大了眼睛，原来她一直没想到这个办法。我陪婆婆去了银行，挂了失，很快就拿到新卡了，里面余额15万，是婆婆退休以后的全部退休金。看来公公一直也没动这张卡里的钱，他笃定一向听话的婆婆不会起别的心思。他失算了，任何事都有变数，这个变数就是我。我和婆婆去了大姨家，婆婆执意要把银行卡交给我管理。我纳闷，为什么啊？婆婆不好意思地说道：我笨，曾经丢过几次钱，管不好。大姨在一旁差点被气炸了，恨恨地说道：什么你丢的？明明就是张迪偷的，他们一家子冤枉你，你自己倒认真了。原来张迪初中的时候，婆婆锁在抽屉里的钱总是莫名其妙的少。后来发现张迪多了很多零食和玩具，还请班上的同学吃吃喝喝。婆婆怀疑是张迪偷了钱，但是却被奶奶和公公好好教训了一顿，说她这个后妈心毒，冤枉张迪。张迪也撒泼打滚，寻死觅活。最后这件事被定性成婆婆自己笨，弄丢了钱。从那之后，婆婆丧失了对家里所有钱财的管理权，过上了每个月讨钱过的日子。婆婆苦笑一声说道：可到底也没证据证明是迪迪偷了钱，可能就真的是我自己不小心弄丢了吧。哎，都这个时候了，她还替张迪说话，我真是恨铁不成钢啊。最后还是我拿着银行卡了。婆婆千叮咛万嘱咐我和张克，千万别累坏了身体，想吃什么喜欢什么就买。得了，有了您这句话，我就开灶了。没过几天，我就又带着婆婆去了陆瑶的工作室，指着一匹匹精良的旗袍面料说道：妈，您的钱我都买了这些了。婆婆傻眼了，半天都没回过神来。陆瑶笑道：阿姨，上次给您做旗袍的时候，我发现您的很多想法和建议特别好。听陈默说，您曾经拜师学过做旗袍。我把您穿着旗袍的照片放到网页上，吸引了很多顾客。现在很多人预订旗袍，我忙不过来，您要是有时间，就帮帮我，来这里做技术指导行吗？我却不赞同地说道：我买了这些面料，其实是想帮我妈入股。妈，你可得过来上班啊，这现在是咱们自己的买卖了，得多上点心。将来您挣了大钱了，我和张克也能借点光，是不是？在我和陆瑶一顿忽悠之下，婆婆决定来陆瑶工作室上班。不出所料，此举遭到了陆家上下除张克以外一致的反对。快60岁的人了，就不能安分点？公公气得吹胡子瞪眼的：你去上班，家里的活谁干？难道要我这个80来岁的老太太干嘛？张克奶奶年纪虽大，但底气十足，看着比我婆婆都硬实。其实照我看，她干家务什么问题都没有。你走了，谁给我做汤汤水水的？我要是没奶了，我闺女怎么办？果然是后妈，完全不顾我的死活。张迪还是老样子，3句话不离后妈梗。这次不用我出战，张克就先蹦出来了。这些天，我和他多次探讨过婆婆的生存环境。其实张克也早就替他妈觉得委屈了，但他毕竟是男人，没那么敏感。工作又忙，常年不在家，所以忽略了很多事情。在我的分析和引导之下，张克现在和我统一了战线，是要拯救母亲。
张克对着他爸说：“快60怎么了？你都快70了，不还天天出去喝茶、下棋吗？凭什么你能出去，我妈就得憋在家里？”又对奶奶说：“您老人家岁数大了，不能干活，但我爸和我姐还没老到动不了的地步，家务活怎么就非得我妈干？要实在不行，您让我爸出钱雇个人来，别再拿我妈当免费保姆了。”最后，张克对上比他大5岁的姐姐。从小，张克就是在张迪的压迫下长大的。人都说张迪没妈，可怜。张克虽是弟弟，却得事事让着姐姐，稍有反抗就会被说不懂事、没同情心。这种事搁谁身上不委屈？张克像冲锋枪一样对着张迪开炮：“你要是不乐意待，就回你自己家待着去。你闺女1岁了，不吃奶也饿不死。你也说了，我妈只是你的后妈，你的死活你自己顾，要不找你亲妈顾去。”张迪被骂得瞠目结舌，哑口无言。半晌后，气得张牙舞爪的就冲着张克冲了过来，一爪子挠花了张克的脸颊。看见张克脸上的血道子，我体内的暴躁因子被点燃。我薅住张迪的头发，一耳光甩了过去。张克不能打女人，但我可不惯着陆谦，敢动我男人，找死！这一巴掌我用了全力，张迪的脸很快就肿了起来。一时之间，场面无比混乱。张克奶奶被气得靠在沙发上哎呦，张迪躺在地上嚎啕大哭。张迪女儿被惊醒，也在房间里嗷嗷嚎了起来。公公太难了，顾得了老娘，顾不了闺女，顾上了闺女，又管不了外孙女。最后还是婆婆不忍心，去房间里把张迪闺女又给哄睡了。闹了一场之后，公公给婆婆下了最后通牒：乖乖回家伺候一家人的衣食起居，这件事就算翻篇了，否则就滚出这个家门。婆婆难过地看了看生活了20多年的丈夫，这么多年来，她为了这个家全心全意地付出，伺候老的，照顾小的，任劳任怨，无私奉献。现在她只是想趁着自己还能干动活的时候，出去赚点钱，怎么就这么难？可没想到，张迪撒泼打滚闹了一阵之后，脑回路又搭上了，想出了另一个法子。你要是非得出去也行，每个月交给我1万块钱，就当是我干家务活的报酬了。呵，这可真是人至贱则无敌啊！我冷笑着问道：“姐，你们娘俩天天待在娘家，生活费交了吗？”据我所知，张迪生了孩子之后就长在娘家了，娘俩的吃穿用度花的都是娘家的钱，她怎么好意思再管婆婆要钱的？沉默，我忍你很久了，我自己的家交什么生活费？张迪面目狰狞，恨不得撕了我。那自己家的家务做了，为什么还要劳务费？我摇着头说道：“做人可不能这么双标啊！”我们双方僵持不下，公公无奈，又用起了破大法。张克他妈，不是我不同意你出去，你自己也知道，你脑子不好用，出去工作，让人卖了还得替人数钱呢。待在家里多好，谁也不嫌弃你笨，你做的不好也不会怪你。我有点紧张，毕竟婆婆被扑了这么久，很多事情是刻在骨子里了，就怕她犹豫又被蛊惑。可谁知婆婆这次却很坚决，沉默的朋友不会害我。我对自己做旗袍的手艺很自信，我下定决心了，一定会去工作的，干得漂亮，反破，迈出历史性的一步。公公食言，并没有把婆婆赶出家门，他才没蠢到那个地步，把个免费的保姆撵走。他也知道
她那个80老母和干啥啥不行的闺女，才不会像婆婆那样把她伺候得体贴到位。她和婆婆约法3章，婆婆每天早上做好饭再走，晚上6点之前一定要回家给他们做晚饭。婆婆低头沉思，并没有马上答应，但公公却默认婆婆这是同意了。我的假期还剩3天，很快就得和张克一起回 A 市了。从此鞭长莫及，管不了家里那么多事了。我的心里隐隐觉得不安，总觉得会出什么事。果然，我们回到是1个月后出事了。陆瑶给我们打电话说婆婆住院了。我和张克请了假，匆匆忙忙赶回到市。婆婆急性阑尾炎，此刻已经做完了手术，正躺在病床上。旁边陪着的是大姨和舅妈，公公、张迪以及张克奶奶全都不在。姐啊，不是我挑理，你都这样了，老张家连个人毛都不出现，是不是太过分了？舅妈一边替婆婆调好病床的角度，一边愤愤不平地说道：“就是不能陪夜，过来看一眼也不行吗？”大姨也很生气。其实我知道，婆婆去工作室上班这1个月，陆家的日子并不好过。婆婆每天只给家里做1顿早饭，1顿晚饭。有的时候工作室忙，着急出货，婆婆还会加班。陆家那几个人平时被伺候惯了，就像拄着拐杖的人一下子要自己走路一样，不习惯。午饭多半是凑合，晚上要是婆婆不回家，他们就只能点外卖。可张迪在哺乳期，嫌外卖不卫生、没营养，叫苦连天的。家里的卫生更是一塌糊涂。再加上张迪的孩子小，从前午休的时候，都是婆婆带着孩子玩，让张迪能睡个午觉。如今公公和奶奶帮不上忙，张迪白天黑夜都睡不好觉，难受的想要撞墙。提起陆家的现状，我觉得很解气。戴姨也说道：“陆老太太20多年没干家务了，岁数也大了，自然力不从心。张克他爸向来油瓶子倒了都不服，指望他干活，还不如指望公鸡下蛋。张迪从小娇生惯养，年纪轻轻好吃懒做，更是干啥啥不行，真是一家子废物点心。”婆婆叹了口气说道：“现在年轻人啥活都不能干，我年轻的时候洗衣服、做饭、带孩子、伺候老人，还得上班，挣得比张克他爸还多。”我差点被气笑了，毫不客气地对婆婆说：“你嫁个废物咋还这么美呢？”我这一句话差点把婆婆噎死。病房里片刻的寂静之后，是哄堂大笑声。舅妈笑得都要岔气了，指着我说：“这孩子可真是长了一张好嘴。”大姨也笑道：“话糙理不糙，你确实嫁了个废物。”婆婆苦笑了几声，最后红了眼眶。婆婆住院3天，我和张克忙前忙后，陆家其他人从始至终都没有出现过。出院后，婆婆恢复得很快，没几天就好得差不多了。然后发生了一件我始料未及的事。婆婆斩钉截铁地对我和张克说，她要离婚。妈呀，我只想把她从泼的苦海中拯救出来，并没想过让她离婚啊。看来这场病让她彻底认清丈夫一家子的真面目了。一时之间，我竟不知道该说什么了。张克沉默了片刻，最后说：“妈，我支持你。这对母子够劲，有魄力，我喜欢。离婚当然不会很顺利。公公骑在婆婆头上作威作福一辈子，就算离婚，也不能由婆婆提出来，她会觉得没面子，所以坚决不同意。奶奶为人粗鲁，更是把婆婆的祖宗8辈都问候了一遍。张迪则一口咬死，
如果婆婆非要离婚，就净身出户，别想带走1分钱。此刻，我真觉得当初让婆婆把工资卡挂失的举动是多么明智。否则现在撕破了脸，陆家要是狗急跳墙，把卡里的钱都转走，事情还真就不好办了。婆婆在陆瑶那里工作了1个月，打开了视野，扩大了交际圈，设计才能和手工技能也得到业界认可，整个人变得自信又开朗，和过去完全不一样了。再加上这次住院，让她彻底对丈夫一家人死心了，所以离婚的想法异常的决绝。最后，气急败坏的公公把婆婆的所有东西都扔出了家门，扬言是他不要婆婆了。呵，男人可笑的自尊心。我和张克辞去了 A 市的工作，打算回 L 市创业。这件事是我们计划了很久的，张克在这里有比较广的人脉，适合创业，而我则想做自媒体。我们买了个3居室，想让婆婆和我们一起住，却被婆婆拒绝了。她说我和张克年轻，需要自由的空间，就不和我们在一起掺和了。她一个人住在厂区的老房子里，白天去陆瑶的工作室上班，晚上回去和姐妹们跳舞，参加个模特队的活动什么的，挺滋润的。婆婆和公公领了离婚证。虽然陆家叫嚣着让婆婆净身出户，但最终房子还是得分给婆婆一半，毕竟是夫妻共同财产。婆婆不要房子，只想折换成钱。公公拖了好久，最后在法院强制执行前，拿出毕生积蓄补给了婆婆。这段维持了20多年的不公平婚姻，终于走到了尽头。婆婆把钱全都投入到了陆瑶的工作室里，旗袍的业务也越来越好，经常需要提前1个月才能订到。一个周六下午，婆婆给我打电话，说买到了新鲜的海鲜，要给我和张克做一顿大餐。婆婆穿着一件湖绿色的旗袍，在厨房里忙开了。看着她忙碌却优雅的样子，美得像一幅民国画卷一样。我突然灵机一动，拿出摄像机，把这一幕拍了下来。我把视频发到了某音上，不到1天时间，几万的点击量。旗袍婆婆的 IP 竟吸引了巨大的流量。我趁热打铁，又陆续拍了婆婆在工作室手工缝制旗袍的视频，婆婆和姐妹们穿着旗袍走秀的视频，以及婆婆在厂区里和老朋友们打牌喝茶的视频。优雅的老去，即使迟暮也是美人。这个话题引来无数热议。我那个曾经被扑的婆婆，离婚之后成了网红。被网红效应影响，陆瑶的工作室旗袍生意好得不得了。婆婆收了2个徒弟，专门做手工旗袍。没过多久，就有服装品牌、化妆品品牌，甚至厨具和家居用品品牌找到我，想要和婆婆合作。互联网没有秘密，还没等我们做出反应呢，陆家那几个人闻着味就过来了。老厂区那栋老房子里，公公带着奶奶和张迪上门了。公公却依旧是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对婆婆说道：“咱们离婚也有段时间了，你自己一个人想必过得也挺寂寞的。要不你还是搬回家吧，从前的事就一笔勾销，我大度点，不计较了。”奶奶也说道：“人都说少年夫妻老来伴，到什么时候你都还得依靠你男人。”张迪倒是学乖了不少，他气色不好，想来这段时间累坏了，吃不好，睡不好，整个人都没精打采的。他勉强勾起笑容说道：“就是一家人没有隔夜仇，还是回家吧。这一家子的算盘打得老远都能听到。无非是公婆离婚后，家里日子过不下去了，现在又看婆婆成了网红，
有利可图，这才舔着脸上门。真是不要脸！婆婆不卑不亢地说道：“我不想再当免费的保姆了。你别一口一个保姆的，女人在家干点活怎么了？咋就把你当保姆了？看把你能耐的！公公大男子主义一辈子了，这个想法是改变不了的。”奶奶也在一旁帮腔：“就是三从四德，相夫教子，伺候公婆，天经地义。别的女人能行，你咋就不行？”张迪最现实、直白地说道：“你要是实在不想回去也行，但从今以后你的收入得给我爸一半。不同意的话，我们就告你离婚之前恶意隐匿财产，咱们法庭见。”哟呵，不错，我之前倒是小瞧张迪了，还懂点法呢。一想到接下来和他的战争，我都摩拳擦掌了。陆家人和婆婆不欢而散之后，开始了一波骚操作。他们在网上诋毁婆婆，说她水性杨花，不守妇道，抛夫弃女，不赡养婆婆等等，还附带上各种证据。有奶奶心脏病复发吸氧的照片，有婆婆和模特队的老头们说话的照片，还有张迪抱着哇哇大哭的女儿的照片，更是一纸诉状把婆婆告到了法院，说她转移婚内财产，投资到陆瑶的工作室，要求重新分割财产，清算工作室的收入。大量不明真相的网友在网上辱骂婆婆，一时之间，最美旗袍婆婆黄昏恋抛夫弃女的标题海量出现在网上。有人往工作室门口扔排泄物，还有人送花圈过来。更过分的是，有人把婆婆穿着旗袍的照片 PS 成黑白遗照，在网上传播。婆婆又气愤又羞愧，气的是陆家的无耻，羞的是对不起我和陆瑶。我安慰她，别怕，她问心无愧，谁也别想冤枉她。财产分割案开庭前，我们遇到张迪，她得意地对婆婆说道：“你现在可是臭名昭著了，不过你臭了，我可火了。我现在是大网红了，你此刻就算想回头跪地下求我们都没有用了。”原来张迪发了几个视频之后蹭了旗袍婆婆的热度，也算小有名气了，竟有网络公司签约包装她。她现在的人设是撑起一个家庭的孝顺女儿和独自抚养幼儿长大的伟大母亲。我真要笑晕了，哪家公司这么不开眼啊？不怕赔的苦茶子就没了啊！庭审采取直播的形式，很多网友都在实时观看。原告方的主要证据就是婆婆当初挂失了银行卡，然后拿着存款投资陆瑶工作室，这部分财产是婚内财产，应算作夫妻共同投资，所以公公现在有权分得旗袍工作室的收益。并因为婚内转移财产性质恶劣，陆家要求婆婆对公公进行精神和财产双方面的赔偿。坐在原告席上的公公一改从前对婆婆颐指气使的大男子主义作风，装起了可怜。他老泪纵横，一把鼻涕一把泪地说道：“孩子他妈，打从结婚那天起，你就不爱干家务，天天只知道臭美。我为了老人和孩子，忍了你整整30年，可你不该都这把岁数了，却为了别的老头非得和我离婚，还转移财产。你明知道咱妈病了，那钱可是救命的钱啊！”我都惊了，这一家子都什么品种啊？公公的演技都能得影帝了。男版浓缩老绿茶，真上头。庭审直播间的弹幕爆炸了，网友们纷纷留言。没想到旗袍婆婆这么有心机，看来是早就存了离婚的念头，想要甩了老伴了。我就说嘛，旗袍婆婆都这个岁数了，还天天穿得花枝招展的，一看就不是好东西。
是旗袍女神还是老年潘金莲？还好女儿懂点法，能帮爸爸捍卫自己的权益。哎，我本来还想买一套旗袍呢，现在只觉得恶心。舆论的导向完全倾向于张迪他们，婆婆被喷了个体无完肤。可我方律师却不慌不忙地拿出了证据。很简单，银行的流水。虽然挂失过，但婆婆工资卡里的钱从来没有取出来过。买不料投资路遥工作室的那15万，其实是我的钱。我当时没想这么远，骗婆婆说是用她的退休金投资，只是想鼓励她去工作室工作而已。而公公婆婆工资卡里的退休金数量相同，离婚时各自带走各自的卡，不存在任何争议。陆家一口咬定的恶意转移婚内财产事件，就是一场闹剧。陆家人傻了眼，没想到会是这样的结果。张迪反应倒快，见转移财产一说不成立了，马上咬死婆婆婚内出轨，还出示了所谓的证据，其实就是几张模特队排练的照片。明明是很多老人在一起，可照片采用截图、借位等手段，愣是拍成了婆婆和一个帅老头的私会。直播间里安静了1分钟后，又有人阴阳怪气地发弹幕，说到底，旗袍婆婆还是出轨了啊！这个儿媳妇也不是个好人，帮着婆婆给公公戴绿帽子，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真希望儿媳妇给自己老公也戴顶绿帽子，看旗袍婆婆到时候还嘚瑟不得，脏水泼到我身上来了。我方当庭表示，鉴于陆家对我方的诽谤，我们决定起诉陆家名誉侵权。和张迪那个跳梁小丑准备的上不得台面的证据相比，我们的证据链完整且清晰。1. 我录下了陆家平日里对婆婆各种精神铺的录音，证实了公公在法庭上的卖惨子虚乌有。真正不做家务享清福的人是她，而不是婆婆。2. 婆婆阑尾炎住院时的手术同意书是戴姨签字的。那个时候的所谓好老公和好女儿像死了一样，从没出现过。3. 公公把婆婆的行李扔出家门的视频。公公当初为了面子叫嚣着是他不要婆婆了的那些话，证实了离婚是他提出来的，并不是婆婆蓄谋已久。4. 模特队排练室的监控录像，证明婆婆和那些老头们都是正常的合作与交流，出轨一说纯属诬陷。直播间里彻底安静了，我觉得很讽刺。为什么那些人可以不分青红皂白的就对婆婆进行批判？因为很多时候，人们的传统观念就是希望女人可以为了一个家庭牺牲一切，而她的才华、她的美丽是附属于一个家庭利益背后的附加品。为了事业牺牲家庭的人，如果是男性，那一切就是天经地义；而换作是女人，那就是大逆不道。最后，画着精致妆容的婆婆对着法庭上和镜头前的所有人，从容而优雅地说道：“曾几何时，我以为自己一无是处，整天过着浑浑噩噩的日子。后来，在很多人的帮助下，我发现了自己的能力。我努力成为一名优秀的旗袍设计师，和朋友们组建模特队，积极阳光的生活。我想用我自己的亲身经历告诉所有曾经不被肯定的人，要相信自己，你真的可以做到很优秀。”这一段反扑的视频很快就引起了很多人的共鸣，大家纷纷点赞支持婆婆，粉丝数量一夜暴涨几十万。反过来，无数人开始反骂陆家人，活该。最后，名誉侵权案我们赢了。陆家和包装张迪成为网红的那家公司都需要对婆婆进行公开道歉。
其实此刻大家都已经看清了他们的真实嘴脸，这一家子可谓是社死了，以后的日子不会太好过了。而因为张迪给自己打造的形象与实际不符，对网红公司进行了隐瞒，网红公司决定起诉张迪欺诈，要求张迪赔偿包装他的所有费用。真是狗咬狗一嘴毛。官司赢了之后，婆婆的热度居高不下，工作室的生意也越来越好，张克的创业也渐渐走上了正轨。这天傍晚，我们一家三口在楼下散步时遇到了精神状态很不好的张迪。他像受了什么刺激一样，一改往日嚣张的架势，疯疯癫癫地抓住婆婆的手哀求道：“妈，求你了，帮帮我吧，我真的快走投无路了。”原来张迪和网红公司的官司打输了，要赔好大一笔钱。可她一直好吃懒做，从来没有出去工作过，一点存款都没有。她老公知道她为了当网红，竟然把自己包装成一个单亲妈妈，气炸了。好多亲戚朋友都嘲笑讽刺张迪的老公，拿张迪那所谓的丧偶式婚姻当笑谈。张迪老公气急败坏，态度坚决的要和张迪离婚。我不能离婚啊，我闺女还小，不能没有爸爸。妈，你现在是大网红了，手指头缝露出来的钱都能帮帮我。难为张迪这个时候还有脸管婆婆叫一声妈。想当初那些花圈和遗照，还有网上的污言秽语，我们可都没忘记呢。婆婆冷冷地说道：“别，我可没福气当你的妈。你不是说世上只有爸爸好吗？找你爸帮你啊！”张迪嘴一撇，差点哭了。我爸早就没钱了，而且他现在忙着找后老伴呢，哪里顾得上我啊？其实我们早有耳闻，公公离婚之后依旧是肩不能扛，手不能提的少爷，家务活完全不干。最后还是奶奶每天拖着年迈的身子照顾他那个60好几的大宝贝儿子。奶奶年纪大了，力不从心，不是饭做的不合口味，就是衣服洗得不及时。公公的胃病犯了好了犯，苦不堪言。他四处托人，甚至去了好几个婚恋公司，想找个后老伴，其实就是想找个免费的保姆。但是陆家的世纪远近闻名，哪里还有女人傻傻的往火坑里跳？婆婆笑着对张迪说：“你爸不是说过吗？你是他的小棉袄，他委屈自己也不会委屈你的。他没钱，不还有房子呢吗？总不能看着亲闺女走上绝路不是。”3天后，警察给我们打电话，陆家出事了。张迪从12楼飞身跃下，摔得粉身碎骨。奶奶瘫在沙发上，昏死了过去。公公呆坐在地上，双目无神，喃喃地说道：“我没错，我凭什么卖房子救他？他没本事，自己欠了一屁股债，让我给他收拾烂摊子。要不是他不懂事，我老婆也不会和我离婚。对，和我没关系，没关系。呵呵，没了婆婆这个外人。”当出气筒，这一家子就处在了一个互害的循环中。自私的他们都想趴在别人的身上当吸血虫，而一旦涉及到了切身利益，什么父女亲情，什么母慈子孝，都如镜花水月一般不堪一击。张迪死了，公公疯了，奶奶脑梗瘫痪了，陆家这个畸形的家庭彻底散架了。张克把公公和奶奶送去了养老院。我和婆婆站在陆家空荡荡的房间里，感慨万千。想当初，婆婆为了这个家当牛做马30年，换来的是欺凌、压榨和否定。如果她没有及时醒悟，早一点逃脱这个牢笼，没准跳楼的就是她。而此刻，
婆婆站在阳台上，沐浴着阳光，整个人散发着耀眼的光芒。真好，我终于拯救了被扑的婆婆，让她获得了新生。接下来，请收听第2个故事。年前，姥姥打电话给我，问我今年过年去哪儿。我不想直接拒绝，便顾左右而言她。她只得直接：大闺女，姥姥岁数大了，也许明年就没了。你今年能回来看看姥姥吗？也许这就是最后一次见姥姥。我顿住，她举着电话等，想了好半天，我吐了一个字：好。我不知道姥姥为何要我回去。爸爸妈妈、弟弟车祸身亡后，我按部就班处理了他们的后事，一滴眼泪都没掉，默默地走完全程。舅妈一边搀扶着姥姥，一边大哭，看起来很伤心。姥姥没哭，但一生牙扣都好的她，掉了3颗，大夫说急火导致的，是真的上火。我没伤心，也没上火。姥姥捶打我：你这丫头怎么不哭？那是你爸妈、你弟弟，是你最亲的人啊。我最亲的人吗？我没反应过来，脑子浮现的是那年的场景。大一暑假，我从学校回来，推开房门，见到的是妈妈抱着她40岁得来的弟弟狂亲。我站在门口，迷茫了10几分钟。我妈原来会亲孩子吗？从小到大，我妈没抱过我，更没亲过我。8岁的时候，我看到同村的王霞妈妈，一把搂过她，吧唧亲了一口。王霞害羞地挣开：妈，我都多大了？我看呆了。我问王霞妈妈：当妈的都会亲自己的孩子吗？王霞妈笑：当然啊，就是她不像小时候，我怎么亲都行，亲多少都行。现在我得找机会才能偷着亲到一口。王霞说：妈，我哪有不让你亲？你别当着我同学面乱说啊。王霞妈摸了摸她的头：那你就好好让我亲。王霞红了脸，我看得愣愣的。我说我妈从未亲过我。王霞妈一怔，她说：你妈可能像古代的妈妈，感情内敛，不像我一样外露。我赶忙点了点头。我妈可能就是这样，她不知道要亲孩子，她不会像您这样。对对对，王霞附和。但我捕捉到了她眼里的紧张和担忧，担忧我陷入不被妈妈所爱的疑惑中。我没有陷入，我接受了自己的说辞。我妈爱我，但她不会像王霞妈妈那样爱我。可事实上，我妈会爱。对着我弟弟，我妈脸上的幸福样样出来。我轻轻唤了声妈，我弟弟听见了，扭头看我，对上我的眼，立刻把头扭开。他不与我对视。我妈没察觉到他的举动，一个劲地亲小崽子的小脚丫，小崽子左闪右躲。我妈追得不亦乐乎。我攥紧了手心，告诉自己，我妈并不需要我，她有我弟弟就够了，我就不破坏她的幸福了。一声不吭，拿着行李返回了学校。从那之后，我再没回过家，我妈也没有找过我。我爸给我打过电话，一次我说学习忙，他说知道了便挂了。在那之后，家里的消息都靠同村的王维传递。王维是王霞的哥哥。王维给我说，你妈在全村夸你，说你可懂事了，知道弟弟还小，上了大2就不和他们要钱，自己打工养自己呢。村里人都很羡慕他，说他不仅中年得子，还给这个宝贝儿子生了个靠山。这有个大学生姐姐，一生吃穿不愁啊。我妈的脸笑开了花。王维学得很像，就好像我妈在眼前和我说的一样。王维说，你妈很以你为骄傲。我问他，你大学是你自己赚的，还是你家供你？王维红了脸，真是不好意思，我不如你，
我上大学还要从家里拿钱，而你从大2开始就自己供自己，真的很厉害。厉害吗？我爸妈都很能赚钱，一个在村里开小卖店，一个在村里当妇女主任，兼职全乡的赤脚医生，专门接生。他们1年的收入顶得上王维家3年。我步履匆匆赶向校外，奔向我工作的地方。我有2年没回家了，爸妈从未让我回去。当他们的死讯传来，我的感觉真不是最亲的人离我而去，而是恍惚。我哭不出来。爸妈去后，舅舅带着舅妈，大伯带着大娘找来，说我家的财产得平分。我奶奶、姥姥都有份。大伯拿走了存折，说是给奶奶。舅舅说他得给姥姥养老，房子便归他。那我呢？平分，我分什么？大伯塞给我500块钱，舅妈也塞给我500块钱。我攥着1000块钱，茫然间被他们推出了家门。奶奶瘫着，没来到分家现场。我觉得不对，求助地看向姥姥。姥姥转了头，眼泪噼里啪啦地往下掉。我只得走了。出村时碰到王维他妈，他问怎么处置的。我说大伯和舅妈各给了我500块。王婶痛骂：黑良心啊，造孽啊！你爸妈刚盖的7间大砖房，而且宅基地怎么也得值5万啊！你爸妈的存款也不少啊，他们这是欺负孤女啊！你去找村长评理，不能让他们这么欺负人。我挣开了他热情的手，淡淡的说：要养奶奶和姥姥。王婶愣住，明白了我的意思。她讪讪地说：就算给你奶奶、姥姥，也不能用这么少的钱把你打发了呀。你奶奶、姥姥身体不好，还能活几年？他们这是把你爸妈的钱往自己兜里昧啊，这是昧良心啊！脑子嗡嗡响，我不想听，我只想离开。王婶在后面喊：这孩子怎么都知道为自己争个公道呢？公道！爸妈出事前10天，爸爸给我打过1个电话，他一共给我打过2个电话，这是第2次，也是最后一次。他嘱咐我万事靠自己。他年纪大了，身体也不好，他和我妈挣的钱要养2家老人，还要养我弟弟。他不会麻烦我，让我也别惦记他的钱。我说知道了。所以大伯和舅妈拿走爸妈的钱和房子，我并没有觉得不对，因为爸爸早就告诉了我，他与我妈的资产与我无关，本来就是要给奶奶、姥姥和弟弟花。弟弟不在了，自然都是奶奶和姥姥的。我回到学校后，并没有多伤心，稍作休息后就开始备课。我还有自己要养。如今数年过去，我已参加工作，期间姥姥从未联系过我。忽然让我回去过年，是为了什么呢？我本想拒绝，但想到有些事也该了结，便答应了下来。王维知道我要回去，约我一块儿。我正和周南一块吃火锅，见我脸色不好，问我怎么了。我说王维约我同行。他脸露嫌恶，这怎么还没放弃？这人脸皮真厚。王维比我高1届，复习1年，与我一同考上这所大学。上了大学后，他常来找我，夸我学了最好的专业。他说：学医是越老越吃香，你真让人崇拜。我问他，既然这样，当初你为何不选？他尬着解释：我怕血。谁不怕呢？小时候啃甜杆，把手拉出血，我差点吓死过去。可是看着各村无论谁家里要生孩子，赶着马车来求妈妈的那种尊重，以及接生后他在台历上记上200元，爸爸在旁边
脸上的那种欣喜崇拜，我就知道学医是大本事。我努力克服自己怕血、怕伤、怕死，因为比起这些，我更怕被瞧不起。就像王婶在家里干了那么多活，可依然换不来王叔的尊重。她每次回娘家，哪怕只拿了一只鸡，都会换来王叔的一顿骂，骂他不挣钱，还成天往出搭钱。而我妈回去我姥姥那儿，都把我家米面油搬空。我爸都说没事，咱们有钱，咱们再买。我看到的不是我爸对我妈好，王叔对王婶不好，我看到的是我妈自己能挣钱。王维说我那么小心眼就这么多，不像他傻，他报的专业是思想政治教育。他说他不懂，只觉看到政治就是当官。我不置可否。周南说，你天生聪慧，这是你这辈子最大的本钱。我夹了几块鱼肉给他，感谢他夸我。王维不止一次对我说学医好，大三的时候还找我要医学科普书，说他爸妈都有了毛病，让我给找点。他会感激不尽。我拒绝了，科普书需要自己去买，我没有时间帮他挑选，也没钱。他惊讶，你不能和你老师要吗？我看孙老师待你很好，像对亲闺女似的，心口一致。我反问他，孙老师待我好，我都会回报。而从孙老师那要书给的是你爸妈，受益的不是我，那欠他的情是你爸妈还是你来还？王维恼了，夏青青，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咱俩这交情，你就不能帮我一下？我再问他，咱俩啥交情？王维说不出话来。我知道他在追我，可我答应了吗？没有，他约我10次，我1次都不去。只有恰巧碰上时，会听他叨叨老家的事。其实我不想听的，但他说的多，偶尔也会夹杂我想听的，便忍了下来。但他却会错意，以为我其实对他是有意思的，只是害羞。周南撇嘴，约你不是去食堂，就是去操场，连场电影都舍不得约你看的人，他哪来的脸？我倒是不生气，他只是同学，恰巧一个村的。还好，你拎得清，但王维拎不清。毕业时，听说我放弃去医院的工作，选择留校，他还特意来找我谈话，让我认识到医院的资源。我说留校是我自己的选择。他说我不明白，学校就是清水衙门，家里有点事办事都求不到人。办事，我就一个人，自给自足，有什么事需要求人去办？生病不得求人。我一个学医的，首要学会的就是让自己免于得病或者少得病。他急了，他说：“你怎么这么顽固不化？父母年纪大了，身体不好，亲戚朋友都可能有个病有个灾，医院里有人，不是方便吗？别说村里、县里的那些同学，也可能求到头上，这都是资源，都能帮助到我。”我转身就走，他扯住我：“你一点都不为我着想。”我用极冷的声音说：“你可真为我着想。”他愣住。周南那时恨不得去打王维，我拦住了他，不过是他的一厢情愿，一腔妄想。工作后，他给我发信息，我只看不回；打电话，我从不接。只见过1次，还闹得不欢而散。周南问我为何不拉黑他，我说他在我们学校读研究生。那又怎样？村里的消息还能传过来？村里就你那大伯，你那舅妈。我低下头，专心挑鱼刺。我还是和王维同行了。买票前，他来到我办公室找我，恰巧孙老师在，他说是约我一块儿。孙老师马上说：“要得，要得，春节路上小偷多得很，有个伴，
小偷想偷也得先衡量一下。我说好。一路上我不与他说话。上了车，我还是无言。他找话，他说：“夏青青，当时你选择留校是对的。”我皱眉，怎么又提这个？见我不喜，他马上说：“今年学校引进人才，盖了一批房子分给人才，顺便也给几个没房的老师盖了一居室。我看了公示名单，有你。”哦，我应了一下。是我学院书记见我们每个月拿出1/3的收入租房，实在不忍，在引进人才政策征求意见时，据理力争，给我们几个没房的新老师各争取到了一居室。那年学校扩招，招聘时增加了几个辅导员名额，留给本校生。老师是人才，辅导员不是，但辅导员都是给我们学院招的，书记给我们争取。我们感谢书记。书记说：“你们每天差不多都住到学校给学生提供服务，那学校为什么不能给你们解决住房问题？”那几个老师特别感谢我，无论家长闹事还是学生闹事，他们都第一时间站出来帮我。因为那阵子加班，他们是不愿意下班就走，是我劝的他们加班。因为刘老师提醒过我，有几个学生有自杀倾向，心理中心正在研究。我自学过一点心理，我拉着他们留校加班，时刻看着这群新生，重点关注那几个明显情绪低落的，找他们聊天，了解他们的烦恼。果然被我们找到了根源。但报给书记后，书记特别高兴。他说：“这可是救了咱们学院呢。”我们特别自豪，真切体会到了职业的成就感。其中一个说：“谁敢看不起我们辅导员？我们也是救死扶伤的英雄。”很多学院任课老师看我们的眼神都变了，从原来的漠视到赞赏。书记更是给我们申请了房子，虽然是一居室，但对我们来说，比金碧辉煌的皇宫都要好。是我们人生第一个靠自己挣来的窝。想到这里，我扬起嘴角。王伟也跟着笑，他说：“夏青青，你有主意，也有运气。”不过，话锋一转，他又开指点江山。回村后，别说你分了房子的事，若被知道，你面临的局面不外乎2种情况：一种是嫉妒你一个孤女没人帮助，却找了个好工作，还分到了房子，不知道会做出什么事情来，而你没人护着；一种是想方设法占到你的便宜，占不到也要扒下你几层皮的。无论哪一种，都够你受的。我本想反驳，转念一想，他说的是对的，而我本就没有炫耀的欲望。于是我点了点头，说了一句：“谢谢提醒。”见我态度好，他眼里马上升了温度。我闭眼假寐。快要到站时，他喊我去厕所。等我回来，他打开了话匣子。他说：“我觉得有必要提前让你知道，你舅妈待你姥姥并不好。以赡养我姥姥的名义，拿到我家房子后，舅妈对姥姥好了一段时间。可没过2年，舅妈就开始对姥姥摔摔打打。她对村里的姐妹哭诉，明明那时她走路喘气都费劲，还有高血压。本以为是占个便宜，谁知道她这么能活，过1年不死，又过1年还是不死。这都又要过年了，她还能吃下一大碗饭。我可算知道什么叫老不死的了。舅妈不想要姥姥了，让舅舅撵姥姥走。一向听话的舅舅却发了脾气：“我妹死了，你让我妈找谁去？”舅妈说：“你不是还有一个姐？况且你妹死了，她姑娘不是还活着吗？给她姑娘送去。”舅妈不敢说给我大姨送去，因为当年大姨出嫁的时候，姥姥也有30亩田，还有一大片果园，果园比较赚钱。
大姨想要从姥姥那借点钱，结婚后也包个果园。舅妈笑意盈盈地挽着姥姥的胳膊说：“我们给咱爸妈养老，他俩的一切都是我们的。”我妈看了难受，说我大姨是借。舅妈呛我妈：“哪里有你？若他赔钱还不上，你来还吗？”我妈被噎住，她还没结婚，手上也没钱。她看我姥姥姥爷，我大姨也看我姥姥姥爷。姥爷不说话，一个劲叹气；姥姥也不说话，一个劲抹眼泪。我妈拽她的袖口，她大哭道：“都说女儿是母亲的小棉袄，你们两个哪里为我着想了？都想让我为难啊！我和你爸将来是要靠儿子养老，你们惦记我的东西干什么？你们能养我们老吗？”我妈立刻说她能。我姥爷过来踢了我妈一脚：“还你能？你知不知道，就你花我钱最多，你养我老。你先把我供你念书的钱还了吧。”我妈立刻闭嘴。她的工作还没落到实处。姥爷又狠狠瞪了大姨一眼：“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你还想借我钱？你自己都过不好，还养我老？靠嘴吹吗？靠画饼吗？”大姨冷了心，带着新婚丈夫搬离了我们村，去了外省。临走的时候放话，姥姥姥爷死也不要找他们。我妈和我爸说这些的时候，哭着说：“我姐怎么这么狠心？爹妈到底养了她一回，怎么就真的狠心一点信都没有？”我爸说了句公道话：“大姐10岁就下地干活，果园可以说是她一手弄起来的，村里谁家不知道不羡慕？这些年，她是帮着爸妈养活一大家子，借点钱都不给，换谁不伤心呢？”我妈立刻灭火。但姥爷死的时候，我妈还是辗转给大姨打电话。大姨一听就扣了。我妈又打，哭着嚎着说：“那是咱爹，再有不是，他也是咱爹。他走了，你就不能回来送他一程？”我大姨说：“我听说了，我年轻的时候爹压榨我，这些年压榨你，你愿意送他你送，但你凭什么强迫我？”我妈哽住。我大姨挂了电话。我舅舅和舅妈披麻戴孝，舅妈哭天喊地，到处说老爷子走了，这个家可怎么办呢？我姥姥欣慰地说：“到底是儿子。”我妈愧疚，替我大姨出了2000块钱。王维说：“听说你姥爷丧葬棺材加上宴席，一共花了1000多点，你舅舅和舅妈一分没花。但全村都说你舅妈作为儿媳妇，那是真孝顺，哭妈都不一定哭成她那样，她只是哭个公公。现在你姥姥没有油水可榨了，就鼓动你姥姥让你回来，是要你出赡养费呢。其实我们都知道，你舅妈压根就没对你姥姥姥爷尽过孝。我看了她一眼，她倒是看得明白。我妈活着的时候，姥姥姥爷有啥事都是我妈出头，姥爷走后，基本上都是我妈去照顾我姥姥，所以舅妈才不觉得养老人有多难，她只需表演一下，不用出力就能捞了好处。我妈走了，她用姥姥的名义占了我家的房，她的算盘是我老活个1年半载就会死，她既能抢来好处，又能博一个孝顺的名声，但她没料到我姥姥不配合她的剧本，虽然一身毛病，但依然活着。她觉得亏了。王维说：“你舅妈先是托人给你大姨送信，你大姨给她寄回来一张驴的脸皮，把她吓坏了。她意识到这辈子能欺负的只有你妈，你妈欺负不到了，可以欺负你。她让你姥姥给你打电话，你还真回来了，你就和她吵了一架，让她不能没了良心。你舅妈满村哭嚎，说你良心太黑，知道姥姥是个累赘，故意设套，把老人扔给他们。老人迟迟不死，拖累得他们苦不堪言。
还让他们坏了名声。你舅妈放话，你不把你姥姥带走，她就离婚。现在村里小伙子娶媳妇都难，大家都劝我舅舅给他道歉。舅舅骑在墙头上，上不了下不去，精气神快没了。王维说完，小心翼翼地问：这是你怎么想的？你可得清醒一点。我抬了眼皮：你在挑拨？王维再未多话。姥姥见到我，眼泪汪汪，拉着我的手不放。我家的7间房，舅舅舅妈睡中间的一间，姥姥在左边的一间，靠山，冬天特别冷。我瞥了一眼，提着行李去了姥姥的房间。姥姥个子小，老了之后又缩了一些。我低头看她，她抬头看我，不错眼珠的看。直到我在炕上坐下，与她面对面，她才收了紧密的视线，温声说：大闺女，你变老了。过年我26，那年离开的时候才21。姥姥说：都这么多年了啊。姥姥是真的老了，5年不见，她的头发已经找不到一丝黑的，脸上布满了沟壑。她说：你成家了没？我摇摇头。她说：有对象没？我摇摇头。她说：你妈要是活着，早给你张罗起来了。哎，你妈要是活着多好啊！有人管你，也有人管我。我这一把年纪，也不知道为啥还不死。大闺女啊，你说姥姥怎么还不死啊？我这活一天就是遭一天罪啊！我是真恨不得一口气上不来，赶紧死了，去找你妈。你妈在，我不会受苦啊。说着说着，她就哭了。我递给她纸巾，低声对她说道：舅舅对你不孝吗？若他不孝，你可以去告他，我可以帮你请律师。姥姥顿住，即使不擦，眼泪也下不来了。好半天她才说：你舅舅他是孝顺的，就是你舅妈是个混球，不怨你舅舅，是姥姥命不好，没给他找一个好媳妇，让他一辈子抬不起头，连累我自己也受苦。那可以让舅舅离婚。姥姥再不说话，她看着我，满眼的疑惑。当天我没吃晚饭，拿了一块糕点一吃，洗洗就睡了。第2天吃早饭时，舅舅舅妈都过来了，馒头就这咸菜和一碗稀饭。舅妈说现在快过年了，啥啥都贵，肉买不起，青菜也买不起。我大老远回来，也只能让我吃咸菜。谁让你舅舅没本事呢？我什么都没说，当着舅舅的面，把早就准备的红包递给了舅妈。我说：舅妈，这3000块钱是我过年期间的伙食费，从回来到我离开，预计10天。舅妈欢天喜地地接了过去。中午饭时，舅妈炖的酸菜粉条里有了肉，虽然只有几块，但味道立刻香了很多。我都夹给了姥姥。姥姥一边抹眼泪，一边说：这也就是你回来了，我才吃到了肉。大闺女，姥姥没出息，想每顿都能吃到肉。你要是走了，我可怎么办？她可怜巴巴地看着我。舅舅舅妈也看我，舅舅的眼神里有愧疚，还有期盼。他不是不想养姥姥，但他做不了主，摊上这么个混不吝的媳妇，是一点招没有，一直夹在中间受气。如果我能接手，他就解脱了。舅妈说：看这老太太说的，我也想给你顿顿吃肉，可你儿子挣不来钱呢。她笑嘻嘻地看我：青青，你姥姥成天念叨你，要是能在你身边，她能多活不少年。我转头问姥姥：你还想活很多年？你不是说想我妈了吗？我妈在下面可是等你好几年了。姥姥一下子噎住，顺了好几口水，才把肉咽了下去。舅舅摔了筷子：你这孩子说的什么话？我看了他一眼，实话。
然后放下筷子走了出去，留下他们3人大眼瞪小眼。我家在村东头，我往西走，没走多远就遇到了小景。小景也是我同学，从小学一直到高中。他看到我很高兴，问我舅舅舅妈对我咋样。我说就那样，我从不期待他们会对我好。他们自己有2个孩子，偏疼儿子，儿子学习很差，忽视女儿，女儿却学习好。他对他儿子很好，对他女儿也一般。唯独一次关心女儿，是女儿高考后，他给我打了一个电话。他说：青青，琴琴喜欢你的大学，也想去你的大学念书。舅妈这辈子没求过人，豁出老脸求你，你给找人帮忙把琴琴办进你们学校，舅妈感谢你一辈子。琴琴高考分470，我们学校当年最低录取分数线590。我实在想不通，他是喝了多少酒才能神志不清，打来这样一个电话。我想拒绝，他先挂了，说让我赶紧找人去，一会儿再给我打过来。王维就在我旁边，他建议我委婉拒绝。一是说你一个辅导员没那么大能量，就是你们校长也不一定能办成，让他知道你不是不办，是能量有限。二是和他讲讲现在大学招生的形式都是很公平公正的，就是按照分数录取。琴琴若想考你们学校，可以考虑复习，再战一次。他知道了这些实际困难，自然就能理解你的难处。我没采纳他的建议，等舅妈再打过来。我当着他的面对我舅妈实话实说，我办不了，他分数不够。他立刻在那头吱哇乱叫，说我不上心，不把他女儿的事当事。亲戚一回，居然这么冷血旁观，不帮忙。我挂了电话，王维立刻对我冷了脸。他说：你连对自己的亲人都没有一点耐心，还能指望你对他人怎样？我反问他：什么他人？我的生活里哪来的他人？一下子把王维噎住，他甩袖子就走。周南给我分析，王维是希望通过我对我舅妈多些忍让，将来就能对他父母多些忍让。但他那是自己臆想，想屁呢！我没往心里去。他赶上我舅妈给我打电话，不过也是偶遇。我讨厌偶遇。我问小景说：你忙你的，我就是转转，不用管我。小景不肯走，他一直找话，问我工作的事，也说高中的事。路上遇到不少熟人，他们看见我和小景走在一起，都捂着嘴偷笑。小景问我：你知道他们在想我们什么吗？我瞥了他一眼，他眼里有兴奋的光亮。我说：他们并不知道我脑子里在想什么，所以他们想什么都是妄想。小景一怔，随后哈哈大笑。到底是我们班的才女啊，看这话说的太有哲学味了。我没有停下脚步。小景讪笑着离开，走到西头，看了一眼村西的烟火，转头往回走。遇到了王维，他邀请我去他家坐坐，我拒绝了。王维忽地恼了，他在我后面喊：夏青青，你不就是分到了城里的一个一居室，就看不起农村的房子，坐一下都不愿意。我给你说，夏青青，做人不能忘本。我觉得他脑子有包，加快了脚步。到家之后，舅妈对我的态度天翻地覆。她说：青青，你才多大啊，都有自己的房子了。天啊，你可太有出息了。刚刚村长打电话过来，拜托我当媒人，给你介绍个对象，也是大学生，就在你们学校附近的一家公司上班。我心里咯噔一下，王维报复了我，他把我卖了。他妈是有名的快嘴，有肺病，走一会路就要停下来喘气，
传八卦一口气都不带停的。姥姥拉过我的手，满眼期望。青青，你的房子多大？我抽出了手，开始收拾行李。舅妈慌了，她挡在我面前。青青，我已经答应村长了，你不能走，要走也得相完亲。我冷木冷声，你挡得住我？舅妈被我吓了一跳，转而打开门，坐在门口嚎啕大哭。你这孩子，说什么我挡得住你？当年连你妈留你都留不住，谁能挡得住你？我好心给你介绍对象，你连句谢谢都没有。你把我当舅妈了吗？你怎能看得上我啊？你有了工作又有了房，看不上我们这些穷亲戚，你怎么能看得上我啊？你连你妈都看不上啊？你爹妈死的时候，你那脸冷得像冰，连滴眼泪都没掉。你没有心啊！不一会儿，围上了很多人，都对我指指点点。我把箱子装好，拉着就往外走。姥姥在后面扯住我不放，我把她的手往外推，她拉着不放，僵持不下。闹什么？吵什么？村长来了，带着一个高大的年轻人。村长径直走到我面前。青青，是因为我给你介绍对象，你才生气要走，连年都不过了。我拉着箱子，静静地看着他。他指着身边的年轻人说：你是不是以为我给你介绍的是咱们村里没念过书的外出打工的？不是啊，青青，你看看，这是我媳妇的外甥，也是大学生，还是北大的。他随父母回老家过年，提起工作地点与你学校很近，我就来了一嘴，说给你舅妈，你舅妈也是好心。她说你都26了，还没有谈过对象，就是因为没有妈管。她这个舅妈怎么能不管？村长看着我，语带恳求：青青，你高低过了年才能走，否则你舅妈的脸，你姥姥的脸，还有我这张脸都没处搁。见我面色太冷，那个年轻人走到我身旁，诚恳道歉：我叫邹文，对不起，事情因我而起。若我能及时劝住姨父，不让他给你舅妈打这个电话，就不会唐突了你。他长得高大斯文，彬彬有礼。他向我伸手：能认识一下吗？不是相亲，而是朋友的身份。我迟疑了下，伸出了手。舅妈立刻欢天喜地地烧水、炒瓜子。村长拉着我姥姥聊天，我和邹文坐在桌子两头。邹文善谈，他是北大本科，毕业后与师兄一起来到我所在的城市创业，合伙开了个公司。他与我同年。他说了很多，我只听不语。最后他喝了一口茶，自嘲道：第一次推销自己没成功。我忍不住笑了一下。我现在还不想找对象。为何？缘分没到。哦，邹文很失落，但他还是礼貌告辞，拉着村长就要走。村长本来挺遗憾的，但想到我给了他面子，留了下来，面上又高兴起来。舅妈在我们附近走来走去，邹文的话他旁听了全。一看邹文与我没戏，他即刻拉过邹文说：小伙子，我看明白了，你和青青没缘分，可你真得审子眼缘，我再给你介绍一个好的，保证比青青好。邹文对舅妈一笑：谢谢婶子，我这次回来只是陪父母过年，其实并没打算找对象，只是话赶话，见了青青。话虽这么说，眼睛却飘向我。舅妈像听不懂一样：你这孩子咋听不懂呢？我真能给你找个比青青好的，你等着，再过3天就回来了。不，我现在就给他打电话。他急火火去拿手机。村长带着邹文走了。舅妈日日去村长家。姥姥说，她要把琴琴介绍给邹文。
他小心翼翼地问我：“青青，邹文看起来挺不错的，你真不接触一下？”我摇头。姥姥很不理解，我不再多解释。琴琴比我小了5岁，在我们省上一个2本院校。她长得没我好，但可爱娇俏，笑起来眉眼弯弯。舅妈催她赶紧回来，她很听话。第2天一早便赶了回来。回来当晚，舅妈就带着琴琴去了村长家。可相亲并不顺利。三婶来八卦，她是小景妈。她说：“琴琴那小姑娘嘴巴可甜了，话也说得好听，可姓邹那小伙子连眼皮都没抬一下。”三婶用余光扫我，听人说那小伙子其实看中了青青。我在帮姥姥剥花生，毫无反应。姥姥说：“琴琴他妈当年和琴琴爸相亲，第1面也没成，后来还不是结婚了。人要是有缘分，早晚会在一块。那小伙子今天没看上琴琴，没准睡一觉就会觉得琴琴不错。他三婶子，你可别去琴琴妈那乱说话。”三婶子撇嘴：“我去他那说话，我闲得慌。我就是看青青孤零零一人，可怜呐。要是我家小景这回能考狱警，青青就是我儿媳妇，看谁来抢。”姥姥问：“那小景啥时候出成绩啊？”三婶子机灵了一下：“应该出了呀，我赶紧去打电话问问。”不一会，他火急火燎地跑进来：“青青姥姥，我们小景笔试第1，面试的据说是他师傅，妥了，妥了。”姥姥也很激动：“那可真是大好事啊！”三婶走到我面前，面带局促：“青青。”三婶脸皮厚，替小景问一句：“你与小景是同学，知根知底，你能给他个机会吗？”“不能。”我答得极快。三婶不敢相信：“为何？是小景配不上你吗？以前你比他学习好，可那是上学。现在你有编制，他也有编制啊。”我淡淡回他：“我不找异地的。”“异地？”三婶子一下子乐了：“这个简单，让他师傅给他调到你们那里不就行了？你有房子，调过去直接结婚。等你们有了孩子，也攒够钱了，换个大房子，我和你叔给你们看孩子去。”三婶子蹦着跑了出去。姥姥面露狐疑，她说：“青青，你真要和那个小景处？”“不会。”“那你怎么答应了你三婶子？”“他师傅不是神仙。”姥姥似懂非懂。好半天，她恍然大悟：“其实你根本没看上小景。”她说得极其肯定：“没看上吗？我只是对于这样形成的婚姻兴致缺缺。小景在学校里波澜不惊，毕业后也没有出彩的地方。这样的人很多，我不是看不上，而是驱动不了我去冒婚姻的险。婚姻在我眼里是有窟窿眼的。小时候，奶奶和我说，当年那么多人给我爸介绍对象，他都不同意，直到介绍到我妈。奶奶说：“你爸就喜欢好看的。”爸爸给我解释：“我长得这么难看，不找个好看的，孩子还有盼头吗？为了孩子，也得找个好看的。”我妈给我说：“当时选了你爸，是因为你爸最能挣钱。”他们2个都相中了彼此，无论是因为颜还是因为钱。婚后，他们心思往一块使，日子过得红红火火。所有人都说他们对象找得最好。我10岁那年，村医天天往我家跑。我爸在，他打个转就走；我爸不在，他转好久才走。我不喜欢村医，看见他就撵，我妈连踢带骂，赶我去给猪割草。我16岁那年，三大爷家的弟弟偷偷告诉我，我爸和吕二叔的老婆睡了。我一巴掌下去，差点把他拍成馅饼。那天晚上，我爸一出门，我就跟了上去。
他钻进了吕二叔家的柴火垛，不一会儿，吕二婶也钻了进去。很久很久，他才出来，拎着裤子。我站在暗处，心黑成了一片。半夜，我被我妈的哭声惊醒。我爸劝他，以后我不去找他了，咱俩以后好好过日子。我妈哭得更大声了。他们冷了一阵，后来又好了。因为什么好的呢？那是在我中考前夕，姥姥对我妈说：“你再给他生个儿子吧，有了儿子，男人的心就彻底回来了。”我妈哀叹：“闺女都这么大了，再生一个，她会怎么想？若是因为她乱搞，我再生一个出来，叫闺女受了委屈恨上我，这不是掐狮子养己子吗？”姥姥想了一下，然后恶狠狠地说：“她就一个丫头片子，还管她怎么想？你就生，她要是敢起刺，你就和她哭。你告诉她，哪有当姑娘的不心疼妈的？她要是个儿子，哪有这么多事？你要让她内疚。你一定要记住，你们两口子不能散。有常能干，挣得多，大家伙可都指着他呢。可不能让他把钱都给了野女人。”我在门外听得清清楚楚。我妈再未出声。3个月后，她佯装平静地问我：“青青，妈妈再给你生个弟弟好不好？”我直接摇头：“不好。”“为什么？你看谁家不是2、3个孩子？你有个弟弟和你也是照应，不是吗？”我对她说：“我都快16了，再过几年，我自己给自己生儿子不好吗？妈，你听过弟弟能照顾姐姐一辈子吗？儿子倒是可以。”我妈没想到我这么说，脸现犹豫。可到了晚上，她就幸福地宣布她怀孕了，是个小子。我爸乐得喝了一大瓶酒。他给我妈许诺会好好和我妈过日子。他说到做到，在那之后再没去吕二叔家，天天围着我妈转。我妈想吃啥，他都给做。家里不能做的，他去县里买。姥姥来看我妈，她对我说：“青青啊，你看你多有福气，你妈这么大年纪还给你生弟弟，以后你就有了依靠。”我面现忧郁。老师讲了，岁数大了生的孩子患病的概率很高。姥姥狠狠瞪了我一眼，妈妈气哭了。她狠狠骂了我，是真狠，从晚上8点骂到了第2天早上7点，直到把我骂昏死过去，她才停了下来。她又用银针把我扎醒，反复给我说，她骂我不是因为我诅咒弟弟，而是我对姥姥顶撞。姥姥对我那么好，我怎么这么狠心去顶撞她？姥姥对我好吗？脑子里突地浮现2件事。第1件，8岁时，我想像别的小孩子一样去河网里洗澡，我妈不让，可我真的好想。姥姥来我家，骂了我妈，说孩子喜欢，为何要拦着？她带着我去的，我玩得很欢。姥姥一直坐在河网上，全程看着我。晚上怕我妈打我，我跟着姥姥去了她那儿。我挨着姥姥睡，姥姥在我身后，一下一下轻抚我的后背。我妈从未那样对过我。我从来不知道被抚触会让人感觉到接触到了幸福。后来在新生儿科实习，护士教新手妈妈给婴儿做抚触，我才知道孩子像需要牛奶一样，需要被妈妈爱的抚摸。那时我才明白，为何姥姥就轻轻抚触了我10几下，我就怀念了一辈子。每次想起她，脑子里蹦出来的第1件事就是这件。第2件，有一阵子，同学都从家里带瓜子到学校吃，我没有，在旁边闻着那种香味，渴望像藤蔓一样缠上我的心。回家我和我妈要，我妈说不行，不年不节的吃什么瓜子。姥姥听说了，背着我妈给我炒了一锅，让我带着。我把瓜子藏在我的枕头下，
每天揣一小把带到学校。那种香味伴随了我几十年。我妈生下弟弟后，姥姥来给她伺候的月子。出了月子，我妈好多次要我发誓，我无论如何都要爱姥姥。我没答应。我妈说我心狠。可在舅妈以姥姥的名义要我家房子的时候，我没有拒绝。姥姥让我回来了，我动力不足，也回来了。还有，这天琴琴来到我和姥姥的屋子，哭着来的。邹文没看上她，她去找她，她就躲掉。她躺在我姥姥怀里，对着我说：“青青姐，你看我是不是就像看个笑话？”姥姥给我使眼色，希望我能给点安慰。于是我说：“看你不是，你看妈是。”琴琴哇的一声嚎啕大嚎：“青青姐，我就知道你瞧不起我妈。我知道我妈有很多问题，但她……”停！我打住了她将为她妈展开的无脑辩解。我严肃地对她说：“你怎么想你妈，不必对我说。我只看她怎么对我姥姥的。”琴琴霎时不哭了。我的姥姥是她的奶奶，姥姥疼我1分，就疼她10分。在她心里，她妈与她奶等重。她可以站在她自己的立场上为她妈辩解，但她无法站在她奶奶的立场上替她妈辩解。她妈愧对我姥姥。琴琴爬起来，她拉着鞋就跑了。我护着姥姥，但姥姥并不高兴。她说：“琴琴是你舅舅的孩子，你要与他搞好关系，将来遇到事也能有个照应。”我妈死后这些年，舅舅都没想起我在外地一个人会不会遇到什么事。他的女儿会想起我。我不做更多阐释，压下心口的稚闷，穿上衣服和鞋出了门。一声叹息从后面传来，我往西走，忍不住回想我妈。我妈骂我是非分得太轻。她说：“人无完人，谁都有好有坏。”那是她难得耐心教我的时刻。那时我上初2，有了很强的辨别力。我问她：“妈，你的意思是若一个人对你好过，哪怕他以后做了对不住你的事，也不要恨他，要想起他的好，是吗？”我妈点头。那一刻她很自豪，她觉得把这个举世真理交给了我，我会因此变得宽容大度。我告诉她：“妈，我二舅爷家的五姑对我奶骂你小心眼、小气、吝啬、抠门。”我妈立刻放下簸箕，扯开嗓子痛骂我五姑又黑又丑，死胖子，足足骂了1下午。她平时与五姑玩得最好，五姑经常帮她干农活，她经常念叨五姑是个好人。可她只听了我几句话，连验证都没验证，就恨死了五姑。骂了还不解气，她又去媒人那儿告诉对方，我五姑这人挑拨离间，谁家娶了她，家庭难安，吓得媒人不敢给五姑做媒。那天我妈给我上了生动一课：一个人的恶抵消不了他的好，好就是好，坏就是坏，各报各的。离过年还有2天，家家户户开始购买年货，布置房屋。我和姥姥说要去一趟县里，她以为我要去买糖果，给我塞了100块钱。去吧，买点你愿意吃的大虾酥。我接过揣到兜里。这是弟弟来了之后第1次收到压岁钱。小时候最盼望的就是过年爸妈给压岁钱。我爸会给我20，我妈会给我10块。除夕揣到兜里，一直乐到15。弟弟来的第1个年，我以为爸妈会像之前一样给我压岁钱，可我爸说：“青青，你现在得给你弟弟钱了。”我很不是滋味，看我妈。我妈说：“以后你也是大人，咱们家就你弟弟是小孩。”见我像个木头一样不动。我爸说：“还有半年，还有3个月，你就满。
18岁，按照法律规定，父母养你到18岁就是完成任务，之后你得自力更生。我妈横了我爸一眼，那是没本事不疼孩子的家庭才那么干，咱们家不能。我爸没有反驳。我妈抱着弟弟对我说：青青，今年的年夜饭你和你爸做吧，我带你弟弟一天天地腰疼。他话说得很软。我乖乖地跟着爸爸去了厨房。我烧火，他掌勺，菜也是我洗的，水很凉，冻得我手快僵了。我爸说我矫情，我妈哪年冬天不是这样过来的？我不接受。我妈的苦，我为什么要传承？我烧了点热水，加入凉水里，水变温后，把菜洗了。吃饭时，妈妈抱着弟弟，模仿小孩的语气：姐姐，我要压岁钱。我忍着痛，给了他10块。我妈又说：姐姐，太少了，我可是你最亲的弟弟。迎上我妈审视的目光，又掏了10块。弟弟左右手都有票子，乐得手舞足蹈。我妈说：这是满手钱，但兜里还空着。我又拿出来40、21张的，给我弟弟的2个兜都装上。我妈才满意，抱起弟弟去找爸爸要。全程我弟弟连看我一眼都未曾，就盯着钱。那一刻我是什么心情？其实没什么心情，只是手脚冰凉。路上我遇到了小景，他兴高采烈，走路带风，个子很高，身体很壮实，个性却依旧柔和，说话不大声。他也要去采买，骑了个电3轮，问我要不要一起。我本想等公交车，但一想要等很久，抬腿迈上了他的3轮后车厢。他开得很慢，幸好也没风，不算冷。很快就到了县里，他停好车，笑着问我：在城里都是坐的小汽车，坐不惯3轮吧？我说我不坐车，我住在学校，走路上下班。他说：你一直都有本事。我不想废话，提出和他分开。他说一起买呗。我说买的不一样，都逛了太费时间。他想想也是，与我约定好聚合地点后，各奔目的地。几个小时后，我们各自提了一大包，聚在他的3轮车处。他说：先吃点饭吧，空肚子坐3轮车更冷。我同意了。我们在一家饭馆里要了一个菜，小鸡炖蘑菇，我请的他，他很开心。一大盆上来，我们夹1筷子聊一句。他说：上高中时，我们宿舍的人经常谈论你，好几个都想追你，可谁都不敢，说你太冷，不好接触。我有点诧异，高中时我成绩突出，但样貌并不突出。我记得那时候，男孩子看到漂亮女同学都吹口哨，激动的手脚并用。看到我这样的，无风无浪。他说我就从表面看男生，男生其实喜欢2种，一种是漂亮的，一种是脑子好的。我属于后种，甚至比漂亮的更往男生脑子里钻。他说那时只有张老大胆子大，下课了就往你面前凑。张峰，他不是来问我数学题吗？小景哈哈大笑。张老大听到了不得呕死，他以为你没看上他，哪知道你压根就没 get 到他的心意。他的心意，那时他不是在追一班的化学课代表吗？张峰是我们班的化学课代表，舍友说过他喜欢隔壁的化学课代表，我听过一耳朵。小景惊愕不已，他说：原来你不是看不上张老大，你也能看上我们这样的平凡男生是吗？我说：谈不上看得上看不上，那时我就想多考点分，考个好大学。哦，接下来小景安安静静吃鸡，吃完后他去开3轮。
我叫住他，递给他一副手套。我看你那副有洞，给你买了一副新的。小景颤着手接过，一路无话。三轮车开得比去时快，把我送到家门口后，我谢谢他。他满眼诚挚地问我：“青青，你会去别的城市吗？比如柳城？”柳城是他考的那所监狱所在地，离我所在的阳城有上百里地，不算远，也不算近。我轻轻对他说：“不会。”他听懂了我的意思，他说：“我知道了。”语气充满失落。姥姥见我买了2大包东西，说太浪费，她用不了这么多东西。我说：“不是给你的。”姥姥极为尴尬。我淡定地从随身包里掏出一包无糖糕点，递给她：“我给你买了蛋糕。”姥姥表情好了点，她接过蛋糕，眼睛扫向那2大包，悻悻地说：“不给我，那是给谁？”我没打，铺开买来的红包纸，用毛笔写祝词。姥姥凑过来看，她很惊讶：“你的毛笔字居然写得这么好。”她又仔细看了看，像你爸的字。姥姥没说错，因为这就是我爸教我的。小时候，我要和村里的男孩子出去凿冰捞鱼，我妈把我揪了回来，说不能和那些野小子玩。大冬天的，成天关在屋子里，憋得难受。我妈说别家女孩都能老实待在家里，我为什么不能？因为那些女孩在学着那鞋底、织毛衣。我也想这样，可我妈不教，她厌恶一切手工活。我爸看我可怜，便提出来教我写毛笔字，那是我唯一从父亲手里学会的技能。我爸毛笔字写得好，每逢过年，各家都会买来红纸，找他写对联。我爸教得很耐心，从握笔开始，一步步地教。我学得很认真，不久我就能把字写得很像样。我爸很惊喜，又手把手教我写铅笔字、钢笔字，我都学得又快又好。我爸惊喜极了，他说：“老婆，咱这闺女将来能有出息。”我妈嗤之以鼻，写个毛笔字能有什么出息？平白浪费了这么多纸笔。我妈再不肯让我爸买纸墨，我哭。我爸却说：“你妈最大的优点就是勤俭，会过日子。”每学期我妈给我买的纸本都是往少了买，写完了一本擦干净接着写。她在村里做赤脚医生，乡里给她配诊单，她会偷偷拿回来一本，用背面记账。我无意中发现背面可以写画画，差点乐疯。只要我妈不在家，我就撕几张下来，疯狂地画。我喜欢画画，美术老师说我有天赋。我画的木桶，他给了我100分。我妈看到了我画的画，她给了我一耳光，又把我所有的画都给扔到了灶坑，一把火烧光。她骂我爸把我教坏了，一天天脑子里没个正经事。我没哭也没闹，看着谩骂我的我妈，恍惚了起来。我不懂她，真的不懂她。我的成绩很好，从小到大都是第1名。老师见到我，眼睛都发亮。我拿着成绩单给我妈，她眼睛也发亮。可她不允许我画画，我特别擅长的画画。她眼睛不会亮，会打我骂我。我再没撕过我妈的诊单，我捏了很久。我妈说：“你可以写毛笔字，但不能画画。”我把写字坚持了下来。爸妈去世以后，我天天失眠，睡不着我就爬起来练字。室友们觉得我开灯影响了他们休息，我便不写了，抱膝坐在床上发呆到天亮。我以为我会在精神病院终老。孙老师找到了我，给我推荐了一份陪读的工作。他的朋友，一对经商的夫妇，要去外地开辟市场，
把上高中的女儿留在原地，需要找个陪读。孙老师推荐了我。那姑娘不太愿意，觉得我从农村出来的，不太懂她这种自幼长在城里的姑娘。可在看到我的字后，露出比孙老师还惊艳的目光。她长得漂亮，但字丑得像狗在爬。为了这笔字，她定了我。她叫林雪。我有耐心陪林雪写字，从很丑到不那么丑到有一点丑，最后蜕变为漂亮。林雪很感激我，也教我一些东西。她说：“姐姐，做人一定要学孙悟空，能对上也能对下，通吃，还不委屈自个儿。”我听了她的话，跟着她读西游，看西游，从她的角度去看孙悟空，我发现她是对的。孙悟空真的很好很好，但她也说孙悟空性子太闹腾，不利于长寿。看一会儿《西游记》，他就拿毛笔练字，说要沉气。我也跟着练。那3年对我影响极大。林雪后来考进了北京，与我一直都有联系。而我因为他父母给的陪读及讲课费，并没有吃什么苦。我感觉他，也感激推荐我的孙老师。等我大学毕业，孙老师已可以带硕士。我毫不犹豫地报考了他的研究生，我要做他的开山弟子，只是没考上，竞争太过激烈。孙老师又帮我推荐工作，最后捡漏留校。孙老师说，一众学生的作业中翻了几十本，都是糊弄我的。直到我看你的作业，眼前一亮，不但做得最认真，字写得尤为漂亮。他找了我。他喜欢我看似冷冷的，但只要一个微笑一个表扬，就受宠若惊的样子。他给了我一条围巾，我帮他打了半年的水。他说：“青青，无需这样。”我说：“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他说：“不用，不用的，一滴水之恩，我们还上2滴就行。我们要学银行。”对谁都要学银行。我悄声反驳，对父母不能这样。他说，父母也不例外，父母怎么对你，你就怎么对他们，最多给点利息，但不能高过银行。银行是最清明的。正因为孙老师的点拨，每每回想起我妈亲我弟弟的样子，我都会很平静。思绪回转，姥姥还在感叹，说青青的字真的很好看。我不知道姥姥和谁说了我的字好看。当晚，村长就来找我，说他请了村里的几个大学生去村办写对联，作为新年礼品送给各家各户，想请我也去。我疑惑，现在对联也不贵，各家不差这个钱吧？村长说，要按古礼，你们都是秀才，都是有福气的人，家里有小孩的都想要你们写的东西。你上的大学是最好的，都盼着你。他说，青青，鼓励鼓励孩子们。他的话让我想到了林雪，我陪读的那个小姑娘。她说她最自豪的就是签字，而这是我给的。我答应了村长。村办摆了10几张长条桌，回家过年的大学生都来了，除了我认识的，还有几个我不认识的，这几年新考上的。每个人面前摆了10对裁好的对联，只等写上字。我选了靠后一桌，拿出手机，查出对联，稍作修改，便开始提笔。写着写着，我就沉浸了进去，好似当年我爸教我书写的时候，写毛笔字与画画一样，能让人安心。不知不觉间，写完了5幅。我放下笔，歇腕，一抬头，看见了3道惊异的目光：小景、王维以及邹文。邹文惊叹：“你的字外形秀美，内里刚正不阿，是少有的神形兼具，内外合一。”
小景说：“我不懂书法，但我能看出来好看，怪不得是我们班的才女，一直是我们难以仰望的存在。”王维则不可置信：“书法不是城里孩子的爱好吗？你怎么也会写得这么好？这可不是一日之功。”其余的大学生我不认识，但也都围了过来。有个圆脸的大学生以调侃的口吻道：“青青姐，你这一出手，叫我们还怎么写？”邹文圆场：“书法是见仁见智，有人喜欢青青这样的，就有人喜欢其他风格的。”那个小圆脸继续输出：“同水平的时候有风格差异，可若水平之间高低立现，我们就是法子，尽显青青能了。”话说着说着就变了味道。小长脸说：“就是都是农村出来的，谁比谁了不起？不过是会写几个字罢了。真把自己当成功人士了，跑来这些写字装门面了。不过是当个辅导员，分了个小房子。”其余人附和。我瞬间明白，羡慕我的字好是假，找不到像我一样的工作，分不到房子，妒忌得快疯了是真。小地方的恶意就是这样，见不得你好，尤其见不得本应可怜的你居然好了。我看向王维、小景，他们闭口不言。邹文也识趣地闭了嘴，不敢惹众怒。既然这样，我把写好的5副对联对齐，当着他们的面，咔嚓一下，拦腰截断。邹文想拦，来不及。他遗憾地说：“干嘛撕了？给我留个纪念也好。”我继续撕，确保全都变成碎片，才扔到地上。看着一地对联碎尸，所有人鸦雀无声。小景惊惶地啃起指甲，样子滑稽至极。而王维把小眼瞪得老大，露出黑眼仁，依旧很小，衬得他很丑。邹文痛心疾首，捂着胸口，挺高的个子瞬间矮了几分。我踩着碎片离开了村办。不到1个小时，全村都传老夏家那个家人死绝的大姑娘精神不正常了。